霸气的爸，反社会的妈，强势的外婆和胆小的他。万万没想到，具有反社会熊格的长隆第一恶熊，竟然生出了一个傻白甜来。就连青姐也说，龙仔是被龙龙保护的太好了，那是走到哪里就叼到哪里，孩子都被宠傻了。1岁多就主动驱赶妈妈的龙龙，却把所有的温柔和耐心都给了儿子。龙仔又是长隆的皇太孙，饲养员们也很宠他，导致我们的龙仔太过单纯。原来龙仔和婷仔合班时，婷仔碰过一次电网就不会再碰了，但是龙仔不是，他被电了一下后，过2天他就忘了，于是就会反反复复的去碰电网，而且他很好骗的，每次饲养员都是不费吹灰之力就能把他哄回家，那是吃一堑再吃一堑。看他单纯的样子，让饲养员都于心不忍了。而且没有危险时，龙仔自己就是最大的危险。他吃竹子时，把自己的上颚扎得稀烂，养了1周才养好，自己晚上起夜，下床时还能把前掌给崴了。饲养员早上来看他，孩子的前掌已经不能着地了，只能3条腿蹦跶了。龙仔的胆子特别小，他在外场时经常会抱着或者用脚勾着木桩，以此来增加他的安全感。如果笋笋放得太靠近沟边了，他就害怕的不敢去拿，生怕自己会掉下去，但是他又很想吃，于是自己把自己急得咩咩叫。也正是因为龙仔太单纯了，饲养员们对他也多一份偏爱。龙仔喜欢玩冰，别家小熊能有个大水池就不错了，而龙仔却能玩上大冰池。他的内场曾经有4个冰床，可以睡完这个睡那个，而且龙仔还会自己动手 DIY 做刨冰。他坐在雪堆里吃蛋糕，开心的抖脚丫，这架势像是冻脚一样。龙仔真的好玩又可爱。大家还记得住在福宝隔壁的活泼小姐姐琳琅吗？万万没想到，今年中心的大班长竟然是琳琅的仔。总感觉活泼的琳琅女侠自己还是一个宝宝呢。不过当了妈妈的琳琅一改平时风风火火的形象，显得非常的小心翼翼。她因为没有经验，害怕弄疼了孩子，喊起来的时候不敢用力，幼崽还因此不小心滑落了下来。琳琅赶紧再次尝试，这次她用手托住宝宝，把宝宝稳稳地抱在了怀里。我们的奶高高这下也要做太老爷了。高家这回也是正式进入4世同堂了。早前成都基地也公布了他们的大班长，现在小家伙已经满月了，黑白分明的毛发也长出来了。如今大家都在等虫洞的好消息，毕竟今年美少女壮士已经是3战中心了。也不知道今年梁月出发去中心相亲前，奶成有没有给梁月讲清楚，姐姐们的小熊丰容不是他发的，而是他们凭实力从中心揣回来的。因为大家太想看梁月带崽了，所以一直密切关注着虫洞的消息，就连宝宝的名字都更新了好几个版本了。今年坚决不能带梁字，担心不吉利。现在呼声最高的名字是越来和越好，但每年到了晒娃的季节，都是几家欢喜几家忧。最具代表性的恐怕就是北洞和哥本哈根了。北洞是一群老光棍，没一个能娶上媳妇的，而星儿的奶妈想抱熊仔都快想疯了。今年已经开始玩起抽象了，奈何星儿不争气，笋妹的热屁股算是贴在星儿的冷脸上了。除此之外，产崽季最忙的熊猫应该是灵言了，毕竟她要忙着去全国各地当月嫂呢。现在邪恶姚丽蓉已经褪去邪恶，只剩下了腐败。小鳌拜坐在水池里笑眯眯的泡澡，小手还往旁边那么一搭，竟然有种商纣王坐在酒池肉林的感觉。关键是和他同班的其他3小只还是女生，小鳌拜坐在他们中间，俨然一副昏君的模样。当姐姐走到他的面前，他竟然还用小手托起姐姐的脸，真的是小小年纪就拿捏了纣王昏庸的气质。但别看他一脸的嘚瑟享受，其实他就是这个班的底层熊，3个姐姐都可以随便揍他。拜拜不管是和谁切磋，最后都是只有挨打的份。看来外甥随就一点也不假，美兰大姐的亲外甥必定也是战五渣，特别是她的亲姐姐小趴菜，揍小鳌拜的时候下手可狠了，咬着小鳌拜背上的毛使劲的薅，把他的背都薅秃了一块。但他也只是哼唧唧的，不还手也不躲避。虽然他小时候是有些作恶多端，但现在看他被姐姐这么的欺负，还是会很心疼。小鳌拜也有崛起的时候，这天在吃饭的时候，他只顾着嗦笋皮了，等他回过神来，笋笋已经被吃完了。小鳌拜气得冲着姐姐吱哇乱叫，虽然只是嘴炮，但好歹也算是硬气了一回。小鳌拜的熊生信条就是，你打我可以，但是如果抢我吃的，我可就要骂回去了。他的颜值现在也是越来越高了，谁也想不到，曾经像张毛毯的敖扁扁，现在竟然长得又圆又好看。特别是他泡澡时各种卖萌的样子，一会儿撩水花，一会儿揣手手的，真是要把粉丝们的心都萌化了。有时候小鳌拜泡着泡着就瞌睡了，小家伙伸个懒腰，趴在水池边就睡觉了，真的好想抱抱他，有种想把他亲秃了的冲动。眼前这只身穿高领毛衣的大帅熊，正是致力于给每一个老姐姐留一个小儿子的医保。因为医保长得实在高大帅气，基本没有女熊会拒绝他。据说如果不是他择偶太挑剔，在中心兜底的
应该就不是金太傅了。一宝看起来比较的高冷又带点儒雅，深得姐姐们的喜爱，也因此被网友调侃说他是姐姐们的面首。一宝的初恋是大了他15岁的英英，当年一宝刚满7岁，与22岁的英英老祖生下了第一个孩子，正是一跃成名的六木特工森森。英英也是一宝的同班同学芊芊和朵朵的外婆，他当年肯定也没想到自己会和同学的外婆谈恋爱吧。一宝11岁那年，在养老院住了2年的海子，突然觉得自己又行了。虽然当时的海子已经23岁了，他的择偶标准还是只有一个，那就是年轻且高大帅气，但符合条件的男雄，又嫌弃他是半老徐娘。姐姐对他们的兴趣也是一般，直到一宝的出现，海子的眼睛都亮了，对着一宝各种示好。但一宝只是看了姐姐一眼便回去吃竹子了。不过姐姐就是姐姐，有的是力气和手段，最后一宝还是从了海子。那一年23岁的海子一胎抱了俩，就是丁丁和友友。一宝在16岁时又被大他6岁的中心黑恶势力张卡看上了。那年22岁的张卡生下了张安安和张中中。当然在一宝的众多伴侣中也有年龄相仿的，比如汪家和水秀，也有比他小的妹妹熊，比如苏珊和海星星。一宝的这些伴侣都有一个共同的特点，那就是他们要么是来自野外的野一代，要么就是血统相对稀缺的野二代，因为只有这样才能配得上一宝的身份。在2006年，刚4个月大的一宝被妈妈遗弃在野外，幸好被巡逻的工作人员发现才得以救助。后来他就和其他年龄相仿的圈养小熊一起生活，等一宝长大了，也就自然而然的肩负起改善圈养大熊猫基因的重任，成为了一名大种工。如今卢黄和老杨头已经走了，金太傅和杨洋也退休了，一宝也是为数不多的现役野一代重工了。没想到昨天竟是袁晓和贝贝在青岛展出的最后一天，他俩的10年租期已满，将于今日返回四川。奶爸奶妈给他们举办了非常隆重的送别仪式，上车饺子下车面。袁晓的蛋糕上放了很多用窝头做成的饺子，应该很多北方人都懂这句话的含金量吧。这是奶爸奶妈真的把袁晓和贝贝当自己孩子看了呀。现场有很多粉丝来送别，但最舍不得的还是和他们朝夕相处的饲养员，就连身材魁梧的奶爸也会暗暗落泪。他从窗户缝上悄悄看袁晓，拿着手机不停地记录着袁晓在这里的最后时光，真的能感受到他有多么的不舍得。估计此刻的奶爸心都要碎了。贝贝比较胆小，喜欢待在室内，所以他的门一直都是开着的，奶爸奶妈从来不会强迫他营业。袁晓在青岛待久了，他的气质也和奶爸越来越像了。奶爸就算是手里端个盆，也能走出大佬出街的既视感，所以袁晓吃个笋，看着就像身上背有几条熊命的黑老大，但实际上奶爸是铁汉柔情，而袁晓是性格超好的小甜瓜。每次过节，奶爸都会给袁晓的场地布置很多的鲜花，虽然奶爸的手工有时候做的是有点丑，但这也是独属于这爷俩的浪漫。此处就不得不提下袁晓的厕所风遮阴棚了。奶爸一直很在意大家总提袁晓的黑历史，但这事儿只能对奶爸说不好意思了，因为袁晓回到四川这事儿是包提的，我们大哥的这段经历应该是怎么都抹不掉了。虽然大家都不想让袁晓和贝贝离开熟悉的饲养员和熟悉的生活环境，可是他们两个毕竟年龄大了，回到基地可以得到更加专业的照顾和最好的医疗保障。但我们不说再见，我们还会在四川再相会。据传长隆熊猫村有3大恶熊，它们分别是霸王龙、浪费月和会咬人的猪。首先说恶熊之首霸王龙，别看龙龙长相甜美，气质优雅，它可是饲养员亲自认证的反社会熊格。别的小熊一般是因为妈妈驱赶才被迫独立，而龙龙却倒反天罡，才1岁多就驱赶妈妈，吵着闹着要分家。龙龙也没想到，他给梅青省下来的奶却被国庆连本带利的喝回去了。园方担心龙龙和妈妈分开后，独自一熊难免有些孤单，于是便派3个奶爸进去陪他玩。但龙龙看到他们就翻着白眼冲过去咬，于是他跑他追，他们仨刚进去一会儿，就气喘吁吁的跑出来了，根本玩不了一点。兽医去给龙龙例行检查，一不小心也被他给问候了，差点就搞成了工伤。霸王龙大战巨蛋仔更有意思，龙龙住进了他儿子龙仔的场地，但隔壁的婷仔不知道，他来找好兄弟玩的时候就被龙龙逮到了，于是隔着门就开骂了。婷仔毕竟是辣妈婷的仔，骂街功夫肯定也是相当了得。龙龙骂一句，他就回一句，于是龙龙就越骂越凶。大梁还给龙龙充当了翻译。我个仔呢？你把我鹅拐到哪里去了？我闻到了它的气味，但不见我的鹅，肯定是你把它收起来了，你个不要脸的熊！但估计龙龙实际骂的要比大梁翻译的脏10倍。长隆第2恶熊就是甜美可爱的五公主月月。月月很挑食，据说她扔掉的吃的足以养活一个酷酷。如果月月不开心，她可以待在床上一躺就是一整天，饲养员只能拿着长长的竹竿把食物送到她的嘴边。月月最爱吃小苹果，
也因此被大家称为苹果刺客。按规定每天只能吃1个苹果，月月每次吃完都还想再要，于是他先给奶爸撒娇，如果撒娇不管用，他就拿竹子打奶爸。长隆第3恶就是这个刚满1岁爱咬人的猪，照顾过他的饲养员，没有一个能逃脱他的毒手。特别是接触他最多的大梁，被咬出了各种痛苦表情包。媚猪现在年龄还小，不知道他的排名还会不会有机会再上升呢？眼前这只簪花的车座子就是我们的梭子蟹振声，因为振声的奶妈看到滑萌萌头戴荷花很好看，于是就寻思给自家孩子也试试看。谁曾想奶妈的拍照水平实在不敢恭维，她竟然把梭子蟹拍成了食蚁兽。很难不怀疑奶妈的拍照技术是在中心进修过的，毕竟中心的工作人员总能把大圆脸拍成车座子，能把熊猫拍成这样，咱就是说中心被造谣好像也没那么冤。更过分的是，奶妈竟然还配文真有急事，先妻走了，这真是一点面子也不给我们振声留呀！而且还把振声软萌可爱的鱼儿舅舅拍得有些凶凶的，这要是被振声看到了，高低也要再摸2声吓唬吓唬奶妈。毕竟我们宽姐从小就是练家子，以前可以拳打欠宝手锤灵岩，现在也可以凶完奶妈吼奶爸。毕竟宽姐小时候是被景欣妈妈军训过的，武力值非常了得。振声虽然是小姑娘，行事作风却很豪迈，平时玩的也很特别，上房顶拆个家，到树杈上打个坐，困了就严丝合缝的蜷缩在大粉碗里。梭子蟹秒变寄居蟹，振声什么都喜欢往身上套，他先把竹架套在脖子上，再往城堡上面爬，居然有种辞别父老乡亲，准备去闯荡江湖的感觉。虽然振声偶尔是有些彪悍，但有一点是不能否认的，那就是他特别爱干净，就连屁屁都是白白净净的。虽然振声可能不会参与繁育，但如今他也已经后继有雄，来继承他的衣钵了。他远在长隆的嫂子给他生的小侄女，估计比他自己生的还像自己。媚猪不仅会哞哞叫，就连打坐的姿势都和姑姑一样。所以说血缘真的是非常奇妙的东西。虫虫的脱敏训练开始了，我们的虫儿猪也要独立了，这也意味着很快就可以看到它哭鼻子了。因为虫虫情感太细腻，如果像哥哥那样直接和妹妹分开，估计他的心态会崩掉，还是哭得哄不好的那种。但是孩子毕竟大了，现在马上就要6岁了，也到了要不得不分开的年纪。于是奶成就想了一个妙计，把隔壁的203空出来，然后打开和202之间的交流窗。因为虫虫的好奇心很强，他看到后必定会走进去，到时候直接来个请猪入瓮。也正如奶成所料，虫虫果真是第一个发现交流窗口打开的，起初还把虫虫吓一跳，后退了几步，但是由于好奇心的驱使，虫虫还是走了进去。看到他如此坚毅的步伐，莫名的有种心酸又欣慰的感觉。虫虫进到203后，一直在不停的探索标记，满院子都被他撅着腚写上了蓝虫虫到此一游，感觉他的屁股都快磨冒烟了。他玩累了就回到202，隔壁虽然好玩，但吃饭和休息还是要挨着妹妹的。后来庆妹儿也发现了，他也溜进去转了转。当虫虫在203偶遇妹妹时，他都震惊了，这架势像是在说，我没告诉他这里有个秘密基地啊，他是怎么知道的？两熊面面相觑，尴尬过后，还是咩咩叫的打了招呼。关键是虫儿猪玩着玩着就迷路了，不知道该怎么回家了。转了一圈后，一直蹲在203的通道口等着回家，把奶成都给看无语了。所以说我们虫儿猪虽然美丽，但这脑袋瓜子确实不太行。然而从始至终，我们的博士喜都没有靠近过这个门，甚至在虫虫逛完回来，喜喜还打了他，感觉是在教训他不要瞎逛。估计聪明的喜喜已经意识到了分别，而虫虫和庆妹儿还在后知后觉。喜喜有种恨铁不成钢的感觉，喜喜内心 OS： 好好好，两个傻子赶紧滚，我自己留在这倒也清静了。哪只大熊猫性格最犟？奇颖。哪只大熊猫最混？奇颖。谁最爱上班？奇颖。他的外回来。墩墩从三妹儿刚展出时骄傲到压不住嘴角，到如今提到他就要咬牙切齿。在这不足1年的时间里，混世小魔王齐三妹齐颖到底对墩墩做了什么？虫洞上一个不爱回家的是艾姐，虽然艾姐很拽，但是也很讲武德，不想回家就跑开，或者爬上木架，但只要被饲养员抱住了，即便是再不高兴，也是愿赌服输，不会再做任何的挣扎。就算是墩墩有一次甩飞了他的小苹果，他也没继续反抗。当时墩墩还对艾姐喜欢加班的行为嗤之以鼻，如今他的亲外孙女齐三妹成了虫洞最难收的猫猫，而且她又歪又混的。三妹儿凭借自己独创的3招拒收神功，每次都把来收她的饲养员整到红温，累出一头汗来，把小象奶爸气得已经开始叉腰骂街了。真害怕1年后的小象也会从小奶狗变成双目无神的流浪汉。三妹儿不仅强行自己加班，她还去滚泥巴。墩墩看见后也是眼前一黑，但他越不让滚，
三妹儿就滚得越起劲儿。墩墩也是实在没辙了，只好把好奇喊了出来，打算让好奇去管这个混世魔王。但好奇看了一眼在沟里挖煤的三妹儿，掉头就走开了，根本管不了一点。虽然媚珠也很混，但她还是害怕橘萌萌的。齐三妹就不一样了，妈妈不想管，饲养员也不敢管，妥妥的就是虫洞小霸王了，把自己搞得脏兮兮的，还故意冲着游客得意的笑。想当年小五也只是滚了滚草地，墩墩就嫌弃的咧嘴巴，如今他的亲外孙女造成这样，他还不是要拿着小苹果去哄她？而且他再敢多说一句，三妹儿就直接上手了。见证过三妹儿成长的网友都一致认为，三妹儿之所以萌这么混，全是墩墩给惯出来的。所以墩墩这算不算是自食恶果呢？真不愧是社会我爱姐，如今都已经会内涵奶成了。她学奶成摔倒的这个动作，感觉都可以记入北影教材了。起因是爱姐翻越了防爬胶，爬上了大树。据说她和小五一样，还在树上过了一夜。因为爱姐向来谨慎，不做自己没把握的事儿。第二天露完营的爱姐发现自己竟然下不去了，但爱姐也不慌，打着哈欠等着饲养员来帮她。外公发现后赶紧想办法施救，他和奶成一起搬来了一根木桩，搭在了树上，试图让爱姐顺着木桩爬下来。在外公和奶成尝试施救的过程中，爱姐不仅一脸的淡定，她甚至还上手帮忙了，因为她懂得这是过来救她的，所以没什么好怕的。但她可能感觉这根木桩还是太细了，安全系数不够，所以她看了一眼之后，还是想尝试原路返回的方式。结果她的小短腿扑腾了几下，还是怎么都够不到，于是她也只好放弃了。外公也看出了爱姐的顾虑，于是就又搬过来一根木桩，把两根并在一起，还在底部做了加固。这下爱姐算是彻底放心了，但她下来的方式也是让人万万没想到的，就像滑滑梯一样，非常丝滑的就滑下来了。而奶成正是给爱姐搭完梯子，从木架上下来的时候摔倒的。看奶成起身的时候略显艰难，应该也是摔疼了。而爱姐从树上下来的第一件事就是吃胡萝卜，估计孩子也是饿坏了。后来奶成就给爱姐的大树加长了防爬胶，爱姐知道后也是不高兴了，于是就故意从吊床上摔下来，深深的内涵了一把奶成。不管是从爱姐摔下来时的动作，还是爬起来之后走的这两步，都可以看得出她是故意。我们爱姐的心眼可是多着呢。之前外公在照顾四喜丸子时不小心摔倒了，4个小家伙也是有样学样，一个个的都故意学外公的动作摔了个遍。大熊猫的可爱与治愈真的是无法被取代的，因为它们很聪明，可以与人产生共鸣。长隆凭借最接地气的养猪手段，把很多珍稀动物都养成了不值钱的样子。只要敢让他们引进几只，他们就敢养的儿孙满堂。不管繁育多困难的珍稀动物，只要到了长隆就很能生。国宝大熊猫一般都是单胎或者双胎，但体型小巧的菊孝到了长隆，一次性就生下了全球首例成活的3胞胎萌帅酷。19年前，长隆从澳大利亚引进了6只没有血缘关系的考拉，也就不到20年的时间，现在的数量已经多达100多只，成为了全球第2大考拉种群。而且考拉一般都是生单胎，很少会生双胞胎的。但长隆在引进考拉的第1年，就诞生了全球第1对全部成活的双胞胎，并取名欢欢和乐乐。考拉来到长隆后，不仅能生，而且还长寿。野生考拉一般能活10到12岁，而长隆的淘淘现在已经21岁，8代同堂了。为了避免近亲繁殖，长隆还多次联系澳方进行交换。最近因为澳大利亚本土山火频繁，考拉的数量锐减。据说他们已经开始从长隆引进考拉了，主打一个倒反天罡。长隆养的白虎就更能生了，他们通过专业的养殖和繁育技术，从原来的2只养到现在的150只，占了全球白虎数量的将近60%。其中有一只叫凯莉的白虎就特别爱生，1年2胎生了10只崽，它一共生了14胎，后代数量多达60只。如此看来，只要生活好了，没有后顾之忧，孩子也是可以1胎接1胎的生的。长隆的火烈鸟更是被养得成群结队，像是走地鸡，看起来一副很不值钱的样子。不了解情况的网友还问能不能吃。火烈鸟是濒危动物，大熊猫才是易危，从某种意义上，它比大熊猫还要更稀缺。曾有一名男子嫌火烈鸟太吵，对他们实施了故意伤害，最后喜提了5年的牢饭。长隆的长颈鹿也是多到离谱，有网友称比自己在非洲大草原看到的还多，特别是到了恶劣天气，它们奔跑躲雨的场景看起来非常的壮观。小象刚接手齐3妹时笑得有多开心，现在叉着腰骂的就有多难听。如今小象的新手保护期已过，就算是他长得略有几分姿色，现在在三妹这里也不好使了，费老大劲儿也收不回去他，直接把小象气得去找墩墩告状了，把墩墩也给整无语了。而三妹这个混世魔王还不以为然，翘着2郎腿躺在木架上，看上去一股子街溜子的气质。墩墩外公也是拿他没办法，只好用笋笋轻轻地打了几下他的屁股。
想当初小象奶爸刚过来照顾三妹儿的时候，那笑得真叫一个灿烂，嘴巴开心的都要撅到天上去了。第一天去接三妹儿下班，那是空着手就去了。三妹儿起身瞧了瞧这个头铁又不懂规矩的奶爸，他看小象长得还不错，就躺在木架上摊着小肚子撩他。小象毕竟年轻，被三妹儿撩得五迷三倒的。那时小象把三妹儿也是爱惨了。再去接三妹儿时，还从路边采了一枝油菜花送给他心爱的小公主。但渐渐的，三妹儿对小象的新鲜感过了，他再收三妹儿就没那么容易了，又是扒地又是盘腿的，收一趟三妹儿也是累得够呛。小象也开始慢慢的套路三妹儿了，用盆水诱惑她，从背后偷袭她，甚至会抢走的她最爱的粉色玩偶，故意挑衅她。三妹儿也发现日子和谁过久了都是这个样，于是小象再来收她，拿什么都不好使了。她最喜欢躺在这个角落里，那是进可攻退可守，是绝佳的战略要地。现在三妹儿也在疯狂生长，不知道再过些日子他们抱不动三妹儿了，那三妹儿可就真的收不回去了。这只把盆奶到一身的小熊，就是七仔家的另一个傻儿子景小七，大名叫蓉蓉。小七跟七很有缘，他是7月27日出生，爸爸是七仔，又是景欣妈妈的第7个孩子。小七因为遗传了爸爸妈妈的高颜值、大脸盘、短嘴筒，所以喝盆奶的时候，他根本就够不到底部的，需要把盆端起来才能喝干净。这个时候就凸显出了车座子的优越性了。景小七应该是七仔的3个儿子中最像他的一个了，除了毛色，其他的简直是复制粘贴，可以说是黑白版的七仔了。本来以为帮糖的脸已经够大了，结果小七和他这么一比，甚至还要比邦弟大上一圈。小七不仅遗传了七仔的长相，他还遗传了七仔的懒，一步都不愿意走，脑袋都顶奶妈4个这么大了，还要耍赖皮，奶妈根本就抱不动他。他爹是张大嘴巴，等苹果自己掉进嘴里，小七也一样，这猫根本掉不了一点，就等着奶爸喂呢。小七下着雨玩旋转木马的画面也很可爱，还知道用小手扶着，真的害怕这个玩具把孩子给转晕了。等小七长大了，也会像2个哥哥一样，拥有超大的山头去当山大王。大哥秦华为了巡山，每天都是早早的就起床了，毕竟他的院子真的是太大了，饲养员想见他一面都要看运气。秦华走累了，就坐在木架上歇一歇，这霸气的背影甚至比他爹还要拽。奶爸也知道他巡山很辛苦，有时候一顿就给他准备2盆奶。二哥八仔现在就住在大哥的隔壁，兄弟俩还经常隔着玻璃围墙互动，不知道等小七独立了，会不会搬过来和2个哥哥做邻居呢？哪只大熊猫脾气最大？二顺。万万没想到，一向看起来温温柔柔的二顺，竟然是虫洞众多熊猫中脾气最大的那个。在大家的印象里，二顺的母性超强，他对可可爱爱也特别的有耐心，不管2个孩子怎么废，他都很少动手打孩子。最严厉的一次，应该就属他揪了可可的耳朵了。可可爱爱更是没有经历过所谓的抗摔打训练期，但从他霸气巡场时充满杀气的眼神中，也不难看出，他绝对是有脾气的。他只不过是把所有的温柔和耐心都给了他的孩子们。爱爱刚出生时要比可可弱一些，二顺非但没有放弃他，甚至会对他多1分的偏爱。他会背着饲养员，把70天大的爱爱偷偷的带出来晒太阳，这也是第一次见到熊猫妈妈带着这么小的幼崽出外场。等爱爱再长大了一些，他特别喜欢爬窗台。二顺因为担心爱爱会摔下来，就经常坐在窗台前守着她。正在吃饭的二顺看见爱爱有危险，也会立刻放下吃的去接孩子。也是因为他太能操心了，为了照顾孩子，自己都顾不上吃饭，于是他也变得一天比一天的消瘦。这点他应该向他的3妹芒女士学习，不管娃怎么废，都阻止不了他干饭的决心。二顺的护崽行为也特别的强，正在奶孩子的二顺被园区的装修生给惊到了，他迅速护送2个孩子爬上树。他看可可爬得不够高，还专门爬上木架，让可可再向上爬了爬，把孩子们安顿好后，二顺便下树开始霸气巡场。一般大熊猫遇到危险时都会迅速爬上树，但熊猫妈妈却不会，因为她要在树下守护自己的孩子。还有一次是爱爱钻到玩具里出不来了，把爱爱都急出了狗叫，奶妈费了老大的劲儿才把她给弄了出来。爱爱回家后把这件事告诉了二顺，妈妈，外面有只会吃熊的叮当猫，我刚才差点就被它吃了。于是二顺就带着爱爱出去找那个叮当猫算账了。当时二顺看向游客席的眼神透露着一股杀气，让人看了都想向他摆手说不是我，真的不是我。所以二顺可能脾气不太好，但对他的孩子来说，二顺就是最好的妈妈。眼前这只看起来不太高兴的何仙姑，就是自带认猫插件的华萌萌。别的小熊你可以说脸盲认不清，但华萌萌这张苦大仇深的脸，保证你见一次就能记得住。他和真不高兴还不太一样，真不高兴是看起来气鼓鼓的，而华萌萌则是看着很发愁。华萌萌继承了奶奶草草的委屈脸，再加上眼睛上方长了个旋儿，看起来像是一对炯炯眉，于是这些 buff 全都叠加在一张脸上，
就有了独一无二的华萌萌。她总是看起来愁眉苦脸的，好像是受了天大的委屈，感觉她下一秒就能哭出来了。如果她再随便啃块木头卖个惨，那简直是不给奶爸奶妈留一点活路了。要不是知道她吃竹笋也是这个表情，奶爸奶妈恐怕浑身是嘴也很难说得清了。即便是脆甜的小苹果，她也能吃出北洞窝窝头的感觉，看起来十分的难以下咽。奶妈很喜欢给她的大胖闺女打扮，但不管是戴上什么样的花，只要是平视或者俯视的角度，华萌萌还是满脸的愁容。如果是仰拍就不一样了，虽然这样会把她拍成车座子，但因为看不到她的眉毛了，看起来反而是奶乎乎的。华萌萌眼睛上的旋儿从小就有，奶爸还曾经尝试给她用手抚平过，但就算当时看着没有了，只要她睡一觉，就还会恢复原样。只是她小时候还不太明显，现在随着年岁的增长，她也变得越来越囧了。华萌萌还有一个双胞胎妹妹叫金嘟嘟，他们俩小时候可以说是挖煤炸矿的一把好手，这姐俩整天造的活脱脱的就像一对黑熊精，特别是金嘟嘟比姐姐还要再黑几个度。除了挖煤，金嘟嘟还有一件特别搞笑的事儿，她吃胡萝卜时噎住了，结果她打嗝的时候就往外喷，这可爱的小模样真的是看一次笑一次。原来灿二妹的卡头事件是她美丽的妈妈水灿灿全责，灿灿是个很负责任的妈妈，每次两个孩子打架，她都会过来阻止，把其中的一个叼走，以此来解决纷争。这天灿灿在室内，两个小家伙在室外，他俩堵在门口又打起来了。在室内的灿灿着急啊，咬住妹妹的皮套，隔着栏杆就往室内扯，哥哥不知道是在推还是在拉，反正一顿忙活之后，妹妹的头就卡在栏杆里了。看到这幕，一家子都傻眼了。灿灿眼看这次完大了，赶紧的把闺女往里拽，哥哥也想救妹妹，就咬着头套往外扯。灿二妹则是疼得嗷嗷叫，一顿操作后，一家也是累坏了。结果灿二妹还是没脱困，饲养员赶紧过来施救，灿二妹也努力扒着门槛往外爬，费了9牛2虎之力才成功爬出来。第二天灿家的大门就被奶爸给换了，灿二妹从此一卡成名。有些看热闹不嫌事大的网友还给她起了外号，叫卡头妹，还有叫卡门公主的。之前大家看到灿灿都是忍不住的夸她好漂亮，现在再看到灿灿都是在问她是把闺女卡门里的那个妈妈吗？灿灿家的这俩孩子长得好看又很活泼，他们家特别的热闹，兄妹俩每天都打个不停，灿灿只要看见都不会坐视不理。这天灿灿把按着哥哥打的妹妹叼走了，这可把妹妹气坏了，抡圆了拳头打妈妈。妹妹的性格要比哥哥泼辣多了，灿灿也很稀罕妹妹，经常会抱着妹妹一顿吸，而且每次饲养员给灿灿加餐，都把这俩牙还没长齐的小家伙忙坏了，抱着胡萝卜一顿盘，把胡萝卜啃的都是口水，最后愣是连皮都没咬破。毛毛可不是一只简单的小熊，他的妈妈是从野外救助回来的断掌美女水秀，目前育有9胎13载，是一位身残志坚的英雄妈妈。毛毛才刚满月就被茅台酱香酒营销有限公司终身认养，这也是对水秀守护精神的一种延续。他们还斥资给毛毛打造了一片爱心竹林，这在熊猫圈也是独一份的存在了。水秀的母性很强，虽然她失去了一只前掌，但她不仅把自己每一个孩子都照顾得很好，还能帮别的新手妈妈带崽。毛毛在妈妈的身上也学到了很多生存技能，比如抢食。饲养员就曾科普过，熊猫幼崽的这种护食行为也是从小观察妈妈学习到的一种本能防御。毛毛小时候很粘人，见到奶爸不是抱着腿不撒手，就是使劲往怀里钻，特别的爱撒娇。如今马上4岁的毛毛性格上沉稳高冷了许多，他喜欢挂在树上独自一雄静静的欣赏远处的风景。但毛毛也有熊来疯的一面，人越多他就越兴奋，自己就可以嗨翻全场。偶尔毛毛也会和自己的好兄弟宝源打成一片，两个小家伙造得一身黢黑，肉眼可见他们的快乐。从即日起到7月13日，官方还为毛毛举办了毛毛萌工厂短视频创作大赛，而且奖品非常的丰厚，让我们一起去记录毛毛的可爱瞬间吧。眼前这只十分可爱的小团子名叫金辉，人送外号真金贵。它之所以金贵，是因为它是甄主任野隐生下的熊猫宝宝。即便真真狂虐忠心千百遍，忠心始终坚信真真是野隐的一把好手。当年真真被委以重任，派他到野外去钓南熊，但真真不是去老乡家偷鸡摸狗蹭吃蹭喝，就是搞掉项圈玩失踪，把负责野培的工作人员也是折腾得够呛。真真表示，我们高家世代祖训只热衷于编制，对带野的项目都不感兴趣，除非在家躺着就能把事儿办了，否则就免谈。结果符合真真要求的野隐项目还真就存在。已故的紫金大叔被救助时已经16岁了，他的左侧嘴唇和鼻孔有明显的缺失，再加上年龄大了身体也不好，他显然已经无法参与自然繁育。但紫金大叔是来自非常稀少的小种群，他的基因尤其的珍贵，中心便给他进行了冻精。之前国林就曾透露，2024届有一只幼崽
是用已故大熊猫的种子孕育出来的。所以当大家得知真真仔叫金辉时，就猜到了他是紫金大叔的仔。金辉是截止目前紫金大叔在圈养环境下唯一的孩子，所以他也配得上金贵这个外号了。现在真真很头疼，他不仅要带金辉，还要带干儿子小千玺。两个小家伙很能废，经常按着甄主任打，特别是金辉咬着妈妈的背不松口，头摇得像拨浪鼓一样。甄主任想教训他，他还敢站起来和妈妈打。有一次他打累了，就自己跑到一边躺得平平的，这小模样真的很可爱。金辉的碰瓷水平也是一流，前一秒他还趴在妈妈背上啃，下一秒就倒在地上，连着翻了好几个跟头，把甄主任演得目瞪口呆。看到金辉如此健壮又活泼，紫金大叔应该会感到很欣慰吧。即便爱宝外表足够优雅，也掩饰不了她是搞笑女的本质。为了和孩子抢根竹子，就能用力到失去表情管理。爱宝在吃的面前绝对不会讲亲情。两个土匪头子过来抢她的吃的，爱宝迅速进入防御姿态，埋下脑袋护住笋笋。爱宝的战斗力还是很强的，平时1打2还能保持绝对优势，所以就算是被两个废头子包夹，他也能顺利突围，把手里的笋举得高高的。还有一次是正在吃竹子的爱宝，用眼睛瞥见瑞宝在啃东西，赶紧扭过头去查看，生怕闺女背着自己吃上了好吃的。结果他定睛一瞧，瑞宝是在啃自己的脚脚。有些尴尬的爱宝赶紧拖着下巴深情款款地看着瑞宝。如果当时瑞宝是在吃好吃的，那结果就不会那么温情了。爱宝喂孩子的时候也很搞笑，往后四仰八叉的那么一仰，像是在说赶紧的吃，吃饱了就别老子滚。爱宝爬木架更搞笑，因为他的土豆腿实在是太短了，所以他第一下并没有爬上去，后来他就助跑了一段才算成功了。所以越了解就会越发现，爱宝才是他们家最搞笑的。